网购已经彻底改变了购物体验，让人们可以在家里购物并节省时间，尤其是在大流行病期间。然而，从舒适的家中购买衣物也会带来一些自己的挑战和困惑。根据谷歌的一项在线调查，42%的网购者表示在展示服装的模特身上找不到代表性，59%的人在网购时对购买的商品感到不满意，因为实际效果与他们的期望有所不同。现在，这家搜索巨头将虚拟购物推向了一个新的高度，他们发布了一款名为试穿的生成式人工智能 AI 工具，该工具于周三宣布推出。这款工具已经在美国部分购物者中推出，它允许购物者通过在谷歌搜索结果中使用试穿标识来选择与他们最相关的模特。该公司表示，这款工具将为用户提供更加个性化和有意义的购物体验。该工具还提供了高级功能，购物者可以通过筛选选项和使用过滤器来创建更具共鸣的购物体验。丰富多样的在线零售，谷歌的 AI 驱动的试穿工具将使在线购物更具共鸣，选择试穿选项，体验谷歌新的 AI 功能谷歌购物。谷歌购物部门的高级产品总监 Lillian Rincon 表示，谷歌选择了不同肤色，根据 MOC 肤色标准、不同体型、不同族裔和不同发型的模特，范围从 XXS 到 4XL 的各种尺寸。他说，我们的新生成式 AI 模型可以通过一张服装图片准确地反映它在各种姿势下如何褶皱、折叠、紧贴、拉伸，形成皱纹和阴影。从昨天起，美国的购物者可以使用这款 AI 模型在一系列时尚品牌的产品上进行虚拟试穿，包括 Anthropologie、Everlane、H&M 和 Loft。该公司正在与 Shopping Graph 合作，这是一个包含产品和卖家的综合性数据集。产品总监表示，该技术可以随着时间的推移扩展到更多品牌和商品。目前，该 AI 功能独家允许购物者在一系列品牌的产品列表中预览女士上装。然而，谷歌计划在今年晚些时候推出各种选项，包括男士上装和其他款式。这项令人兴奋的新功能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和讨论。许多人都对能够在网上试穿衣物表示兴奋和好奇，毕竟谁不想在购买前知道衣服在自己身上的效果呢？而这个 AI 工具正好解决了这个问题。想象一下，你正坐在家里，穿着一套宽松的家居服，手里拿着电脑，浏览着谷歌搜索结果。你发现了一件时尚的女士上装，但你不确定它是否适合自己。于是你点击了试穿标识，不一会儿，屏幕上就出现了一个模特，穿着你选中的上装。这位模特可能是一个你认同的体型，也可能是一个你欣赏的肤色。它在屏幕上展示出这件上装的各种姿势和细节，让你可以更加准确地了解它的效果。你可以看到它的褶皱、折叠和紧贴程度，甚至可以看到它在不同光线下的阴影效果。你可以在屏幕上滑动和放大，以便更仔细地观察细节。如果你对这个款式或颜色不满意，你还可以使用工具提供的颜色、样式和图案筛选选项，以找到更适合自己的选择。这种自定义的购物体验让你感到非常愉悦和满意。与此同时，谷歌也在不断努力增加合作品牌和商品的范围，这意味着你将有更多的选择和可能性。无论你是喜欢高阶时尚还是设计师品牌，无论你喜欢简约风格还是复古风格，这个 AI 工具都可以帮助你找到适合自己的服装。当然，这项技术也有一些有趣的副作用。想象一下，你正在试穿一件时尚的女士上装，突然间，你的宠物猫跳到了屏幕上，好奇地闻着那件衣服。或者你的孩子突然加入了试穿过程，模仿着模特的姿势。这些搞笑的场景都会让你忍俊不禁。此外，有趣的是，虽然这个 AI 工具旨在让网购更具共鸣，但它也引发了一些有趣的隐私和道德问题。虚拟试穿的 AI 工具需要使用用户的个人照片和数据，以生成逼真的试穿效果，这引发了一些关于数据隐私和安全性的担忧。谷歌已经表示，他们会严格遵守隐私政策，并采取措施保护用户的数据安全。另一个有趣的问题是虚拟试穿对实体店铺的影响。虽然网购已经成为主流，但实体店铺仍然在吸引顾客方面发挥着重要作用。随着虚拟试穿技术的进一步发展，越来越多的人可能会选择在网上购物，而不是亲自去实体店试穿。这可能对实体店铺造成一定的冲击，需要他们采取创新措施以吸引和留住顾客。不可否认，虚拟试穿的 AI 工具给购物体验带来了革命性的变化。它为消费者提供了更多的自主权和选择权，使他们能够更准确地了解所购买的服装的效果。同时，这项技术也为品牌和零售商提供了更多的机会，可以通过个性化和互动的方式与消费者进行连接。随着技术的不断进步和消费者对个性化体验的追求，虚拟试穿的 AI 工具有望继续发展和完善。
我们可以期待看到更多品牌加入到这个潮流中，并为消费者提供更多选择和创新的购物体验。总的来说，虚拟试穿的 AI 工具为网购带来了更加个性化和有意义的体验，解决了消费者在网购时的一些困惑和不满意。然而，我们也需要关注隐私和道德问题，并找到平衡点，以确保消费者的数据安全和购物体。感谢你的观看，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请按赞、分享和订阅，谢谢。